森森，那我们今天保养的项目呢，就是我们的机油的更换，然后油道的清洗，那总共是1万块钱。最先要缴所得税，还要缴汽车牌照税，保养还要1万，唉。缴税季到了，荷包吃紧吗？不想每年花钱保养车子，不想每年缴牌照税、燃料税。电动车免缴税、免保养，你只需要马上充电，1x30，推荐给你们。